大家都知道，在韩国不管男女老少，人均皮肤科。今天就跟着可可一起去云体验韩国皮肤科的管理全过程吧。今天要去的是这家，从三号线霞欧亭站四号口出来，直走不到400米就可以看到。哎，门口还有功夫熊猫呢。这边是本店，在这里做填表和咨询。这里有会中文的小姐姐，要填的单子也有中文版。小姐姐人很好，会根据你的皮肤烦恼为你推荐相关项目。最近工作太累，导致皮肤干燥、暗沉、黑眼圈很重，所以今天给我推荐了太空人有氧焕肤，配合红蓝光美容。管理需要到旁边的新馆，装修风格果然好了不少。好久没来皮肤科了，还有点小紧张呢。终于要开始管理了，一开始只觉得凉风吹在脸上特别舒服，但到达皮肤后会结成水珠。仔细给脸上每一处毛孔进行深层清洁，清洁完后开始给皮肤注入补水安瓶。这一次明显感觉锋利变强，脸上有一些些小刺痛。接下来就要戴上太空面罩给皮肤注氧了。这个小孔是给皮肤持续输出高浓度氧气，皮肤缺氧会导致暗沉、粗糙、无光泽，注氧护理则可以打开毛孔，实现基底补水。注氧后感觉立马拥有韩式水光肌了。接下来是做光谱仪，不同颜色的光有不同的功能。今天主要做红光修复，红光可以刺激皮肤细胞的活性，帮助再生修复，让皮肤更有弹性和光泽。最后还有一个10分钟的镇静面膜时间，涂上基础的水乳防晒后就结束啦。来看看做完后的效果吧。哇，感觉直接白了一个度，皮肤水水嫩嫩，真的是吹弹可破呢。水光肌，真的也算闪闪发光哎。